若我某天回家，可跟你暢聚嗎？笑罵我傻瓜，當天那樣玩耍。童年話，細味再喝淡茶，貪多一日半晚，夠記掛一世吧。害怕最終撲空，伸手已不能擁。以後仰望天空，跟你換迷宮，最後對話，最後瘦削面容，重播眼內化成萬個暗湧，至愛